黑心的搜水游事件连环爆，连知名冷冻水饺大厂也都波及，不少民众转向购买当天现包现卖的传统手工水饺。传统市场里头的手工水饺业者业绩比以往还要增加三成。搜水游事件越滚越大，甚至有知名冷冻水饺大厂也误用搜水游下架，民众不敢买冷冻水饺，新鲜的手工水饺销量大增。飞机上看安心了，很包啊，很那个呀，很包的较好啦哈。啊，伊啊是有当时啊是冷冻，放遐伤过久啊。哦，啊伊这包起来，一工一工的货拢差不多。所以它新鲜了哈。黄昏市场内的手工水饺，民众一次就买了好几盒。业者利落的包着水饺，就怕不够卖，因为架上的水饺已经被买光了。收水油事件爆发之后，业者每天销量成长了近三成。没有其他的一些额外的添加物啊。对。那你们最近有比较好多少？大概成长30%吧。哦，有成长30%。另一个手工水饺业者每天限量1500颗，平常晚上8点才卖完打烊，现在晚上6点半已经全数销售一空。每天晚上都差不多卖到差不多8点才开始收，但是现在就这一阵子都差不多6点半多7点就已经东西都卖完，然后面还是有很多客人陆续要来买，但是因为东西现在比较不够卖，所以说现在都会有提早打烊这种现象。收水油事件造成消费者不安，想吃的安心只能眼睛睁大仔细挑选。刘报陈亚玲与您报道。